嗨，大家好，我是躺平叔。今天是2020年4月13号。這一期我們繼續聊聊恒大清盤，聊聊中國的房地產。這2天有一則關於房地產的新聞呢，或者房地產行業的一條傳言，勢頭已經蓋過了所謂的小陽春。什麼傳言？就是萬科的前董事長、萬科的創始人王石被抓，這個消息在網上廣泛流傳。我看網上有人說，說王石被抓這個源頭是一個叫秦岚的大 V， 他有1400萬粉絲，是他先披露的，說王石被抓。那後面就開始，網上到處轉發轉載，所以一時之間都傳言王石被抓。後來是王石的老婆對吧，田朴珺闢謠說王石沒有被抓。後來王石親自出來闢謠，謝謝大家的關心，他很安全。傳謠的要負法律責任，甚至有傳言說這個田朴珺已經報案去了，有人造謠王石被抓。俗話說得好，叫無風不起浪，這個也符合中國有很多這種公眾人物或者叫這些人物被抓之前的一些反應。比如說徐老板被抓之前也是各种傳言，傳了好長時間，最後靴子落地，徐老板登缝纫机去了。很多故事都是這樣，所以大家都会叫心照不宣，心生领会。你这一傳，不管是真的還是假的，反正大家認為你這個肯定是要進去了，解釋也沒用，闢謠更沒用，越解釋越說明要進去。萬科的那個叫九哥是吧，祝九勝也是的，先是外面傳言說這哥們被抓了，過一段時間這哥們出來發微博顯示自己好着，再過2月警方正式通告出來了，這哥們已經被抓了。所以說都是這種套路。在這種情況下，王石、田朴珺他再怎麼闢謠都沒用，越闢謠大家越相信這是真的。無風不起浪，退一步說，就萬科現在鬧成這樣，如果說王石被抓，恐怕大家也不覺得這個吃驚。反過來說，如果萬科現在隨着萬科的事情越挖越多，萬科這種越來越多的人進去，萬科越來越不利的這種局面，那如果作為前創始人，作為当初力主把萬科交給深圳國资委、深圳地鐵，或者引入深圳地鐵作為大股東，對抗野蠻人姚振華，作為操盤人、作為主力王石，他如果沒點事，那大家也不信，這才是新聞。也就是隨着萬科層層迷霧被撥開，王石沒有事，那這個才叫新聞。關於王石的傳言也不是今天才有，這個自從萬科身陷囹圄之後，王石就一直在傳言的漩渦之中，這個也是自然現象，也很符合這個規律，所以說沒有什麼值得大驚小怪的。我倒是覺得王石和田朴珺也沒有必要一次又一次的出來闢謠，又是要去抓人，又是要去報警報案，出来露個臉就行了，去跑個步或者去幹個啥，發個朋友圈或者是發一個微博，社交媒體上發就完了，沒必要闢謠，也沒必要，因為這個事情隨着萬科水落石出，那大家自然會把目光盯向原來的創始人，他的操盤手王石。關於這一點，我看胡金老師居然還有評論。胡金老師說，他說網傳王石被抓，王石和田朴珺發聲否認，有不少企業家出事的，所以這種網傳一出難分真假。這個倒是跟咱觀點一樣，確實是的，這些企業家出事也是預料之中，一點就不在預料之外。老胡想說，我不了解王石生意上的事，你看看，你都不了解王石生意上的事，你瞎評論什麼，對不对？這說明他也不關注萬科，也不關注什麼野蠻人姚振華什麼的，他也不關注房地產暴雷，這現在萬科身陷囹圄等等，深圳國资、深圳地鐵在萬科身上那可是投入上千億的，這都是大頭的錢吶，要受了損失，誰來擔責任呢？胡金老師他說他不知道這些事情，他就評價他說，但我天然希望他能安好。這叫什麼話？其實我對這個人不了解，但是我就是希望他好。原因只有一個，他是參與定義了中國改革開放的那批企業家之一。我的願望是他沒事，能夠平安落地，如田朴珺過他們的小日子，被網絡朝着娛樂方向八卦，無傷大雅。這胡金老師居然把這個王石跟改革開放就是畫了一個等號，王石就代表了改革開放。我不知道這胡金老師這麼說有沒有道理或者對不對，但是一碼歸一碼，就是改革開放或許王石有貢獻，是個代表人物，
但是它在後面的萬科的发展中，尤其是在野蠻人进驻萬科，尤其是萬科後面搞的管理层什麼持股、什麼跟投，这种合作模式，自己有彭金所，自己有影子银行等等这些事情，難道這個鍋都還要扣到改革開放頭上嗎？一碼是一碼。如果他在這上面犯了錯誤，那他就得擔責任。胡錫進說，如果王石確實有事，國家法律自會找上門去，屆時誰也救不了他。但在法律沒有動的時候，一些人好像盼着他出事一樣，發帖編排他，這不僅違法，也真的很不好。希望輿論中人給這位過氣的老企業家口下留情。怎麼說呢？有的是王石本人自己的吧，他也證實了。這就是你作為一個名人，你作為名人，你不能光享受着光環。那作為一個名人，你恐怕還有更多的這種，有很多眼睛盯着你，編排你，這就是名人的光環之外的副產品嘛。你不能說我只要光環，其他的我不要，那你做不到。但实際上你是名人，你在講台上，你去出席一個活動，拿30萬、50萬的，靠着什麼？靠的不就是你的光環、名氣嗎？名人嗎？那既然你能去參加個論壇就拿幾十萬，那你就得忍受這種叫什麼？別人質疑你，盯着你，這是一體兩面。這一個，第二個什麼？王石自己他也承認了，他被邊控，他不能出國，這是他自己承認的。我記得王石每年都要參加一個世界什麼氣候大會，這個世界氣候大會在全球各地每年召開一次，那王石每年都要去參加的，但是好像去年沒去成，有人就問，好像他自己就回復，他也不知道什麼原因，出不了國，被邊控。前一陣子還傳出田朴珺被邊控，那這樣你如果被邊控了，後面把你抓了，那這個都是順理成章，這就變得好像不那麼突兀。胡錫進老師對這些都不了解，完了之後他就天然的認為王石是改革開放那個年代走過來的，所以說就應該咱們覺得怎麼樣，這是一碼。你作為名人，你老是拋頭露面的，你享受這個名人光環，你還帶貨，對不對？給汽車代言，給賣燕窩，對不對？賣手機，你享受這些光環的時候，你就要知道你後面有很多案件等着你。說到改革開放的代表性人物，這些什麼企業家，那還有一個叫布鞋首富的，你看看对不对？那豪言壮語，穿着布鞋，一個月花5000，結果你不能說從改革開放那個年代過來的，參與過那個年代，你就免死金牌，這個不對。所以說胡錫進老師有種叫一廂情願。恰恰那個年代過來的人，多多少少都有點問題。第一桶金經不起查呀。這是關於王石的，我覺得王石這個靴子啊，遲早會落下來。隨着萬科的這個事情後面越來越水落石出，那麼會有越來越多的人會牽連其中。這個一定比恆大這個事兒還要大。恆大你現在也就抓了許老闆，還有許老闆兒子。還有誰？而且人不多，但是萬科現在還沒咋地，就已經抓了不少人了。所以等這個蓋子一揭開，那恐怕到時候會讓大家目瞪口呆。今天我在網上看到一篇報道，關於小陽春，這個是野村證券的一個研報，他說二手房市場小陽春難言全面復甦。他這個研報說，中國現有房地產市場顯示出緩慢復甦的跡象。尤其是在一些一線城市，上海的情況尤為突出，其二手房成交量達到了5年來的最高水平，房價也正在逐步上升。雖然一些分析師和媒體認為這預示着中國房地產行業即將迎來全面復甦，但我們持更為謹慎的態度。我們認為上海的情況具有特殊性，其復甦趨勢可能不會蔓延到其他城市。與過去幾年類似，二手房銷售的改善很難帶動新建房的銷售，也就是二手房稍微回暖一下，但是新房依然說在下降。此外，一些一線城市的復甦可能會消耗周邊城市的資源，也就是對周邊城市虹吸。中國房地產市場目前正處於連續6年的衰退期，盡管人們抱有種種希望，但由於根深蒂固的負面預期、複雜的不良債務問題以及缺乏有效的政策解決方案，我們預計房地產行業困境還將持續幾年時間。現在主流的機構都認為是2027年就見底了，什麼摩根士丹利、什麼花旗、瑞银、
对吧？高盛甚至認為今年就要見底，還要反彈，漲15%。那這個美村證券、野村證券，那顯然就比他們要悲觀得多。他認為困境還要持續好幾年。說現有住宅的銷量和價格有所上升。他說，在18個主要城市中，第一季度的現有住宅銷量環比降幅顯著收窄，從2025年第4季度的23%的下降至2.1%的下降。他說，這一跡象表明市場開始出現穩定化的趨勢。在一線城市中，上海的表現最為突出。第一季度其住宅銷量實現了微幅增長。3月28日，上海的每日現有住宅成交量達到了1585套，這是5年來最高的單日成交量。隨着交易量的增加，現有住宅價格跌幅有所縮小。2月份，全國房地產統計系統公布的現有住宅價格環比跌幅為 0.43%， 這是自2025年4月以來最小跌幅。一線城市在這方面表現得最為明顯，北京和上海房價都出現了上漲趨勢。他說，不過新建住宅的銷量仍在急劇下降。新建住宅銷量急劇下降就導致什麼？導致房企它日子越來越難過，房企接二連三的暴雷。所以一邊是所謂的小陽春，二手房火爆，一邊是房企繼續默默的暴雷，就這麼個現狀。儘管一些一線城市二手房市場有所復甦的跡象，但新房銷售量下滑幅度仍遠遠大於二手房。在20個主要城市中，第一季度新房銷售量按建築面積計算，仍出現了16%的負增長，也就是下跌了16%。而第4季度這一數字為29%的下降。就連上海也是如此，第一季度新房銷售量同比減少了12%，而第4季度則下降了21%。排名前100位的開發商合同銷售情況同樣不容樂觀。第一季度無論是按建築面積還是按銷售金額計算，其銷售量都同比減少25%。而第4季度的降幅則為 33.6% 和 35%。排名前100位的開發商一季度賣房子，不管是統計這個面積還是統計金額，那都是2位數的下降。這什麼概念啊？哪有什麼小陽春是二手房就是300萬一套的那種？野村證券說，現有房屋的銷量並不能作為新屋銷量的先行指標，由於現有房屋的性價比更高，而且購房者对開發商按時交付預售房屋的能力缺乏信心，因此現在人們更傾向於購買現有房屋，就是現房，而非新建房屋。根據住建部數据，2023年至2025年間，現有的房屋銷售額按建築面積計算增長了 4%， 而新建房屋的銷售額及整體房屋銷售額則分別下降 21% 和 1.4%。整體房地產市場的下滑趨勢並未得到遏制，房價依然持續下跌。這個野村證券認為，上海太過獨特，無法代表整個中國。在野村證券看來，上海現有的房地產市場的復甦得益於近期政府對老舊住宅的收購舉措、新一輪房地產調控政策放寬以及股市的上漲。作為中國的金融中心，上海從這些因素中獲益最多。由於這些因素大多是上海所特有的，因此我們認為上海房地產市場復甦情況並不能代表其他城市狀況。根據權威的房地產市场指標冰山指数顯示，3月份上海房價似乎繼續保持了穩定態勢，而全國範圍內房價下跌的趨勢可能會加劇，也就是除了上海之外，其他地方房價要加速下跌，這是叫冰山指數。在根據現有住宅市場情況做出推斷時，務必謹慎行事。中國的現有房地產市場呈現出謹慎復甦的跡象，尤其是在上海這樣的頂級城市中。雖然一些分析師和媒體認為這標誌着中國房地產市場全面復甦已經開始，但我們建議對這種預測保持謹慎態度。上海的情況過於特殊，無法代表其他城市的狀況。過去幾年裡，全國範圍內二手房銷量的上升，很可能是因為消費者將需求從新建住宅轉向二手房。此外，一些頂級城市的房地產市場復甦可能會吸引周邊城市大量資源流向這些城市。野村證券這個分析，我覺得他還是沒有說中這個重點。重點是什麼？你看為什麼二手房成交量回暖，但是新房沒人買？這個實際上就是学区房鬧的，小孩要上學，
学區房一般的都在市區，好的學區都那地方實際上是它沒有新房。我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理解，就好的學區附近，如果真的有新房，你也買不起。好的學區那兒有新房，那你說就不是韭菜能買得起的。所以它也沒有新房，第二個就是有新房，那韭菜也買不起。這第二個，新房的在什麼地方？新房一般的现在都在，比如上海，那肯定是在外環，外环外的新房多，是吧？你越往市区，越往徐匯什么的静安的地方去，哪有什麼新房？新房都是30萬一平的，20萬一平的，你那韭菜買得起嗎？韭菜看都不要看，連去看的資格都沒有，你連去排隊的資格都沒有。你去排隊，那還不得驗資嗎？驗資至少3000萬、2000萬，你要去買就凍結800萬，哪個韭菜受得了這種羞辱啊？所以說野村證券他搞不清楚，那在這種情況下，大家小孩要上學，对不對？想搞一個好點的學區，他只能買20房，那20房呢只能買的老破小，便宜，總價300萬、400萬對付一下。這個恰恰說明這都是家長無奈的選擇。很多人買20房都是被逼的，小孩上學趕緊去買。甚至我認為今年是2026年，是不是意味着2020年？我沒查這個數據，是不是上海出生人口比較多啊？正好趕上這個點，上1年級，你這批孩子一多，他自然買房的就會多，不要多太多，哪怕就多1萬個就夠了，对吧？就比往常那個年份多1萬個人。那這1萬個人，他很多他就要買學區房，買學區房那你房子就多成交就多出1萬套出來，就這麼簡單。你外環那兒有新房，但是那兒沒有學區，沒有好學校，這就是為什麼新房非常冷，但是20房非常熱的根本原因。如果把這個看不清楚，而且每年這個都要來一次，每年3月份、4月份。我們雖然說現在學區房都不重要了，但是對很多家長來說，他還是願意買，他總覺得在這個名校，在這個好的小學上學。還是要好一點，自己只要條件允許，能付得起首付，能付得起多少錢，他就買個300萬的。其實北京也一樣，北京跟上海是一樣的。北京的新房可以說3環以內它就沒有新房，甚至4環以內新項目都非常少，這個我很清楚。北京現在新項目都是在4環以外，甚至5環以外，更多的是在通州什麼6環邊上，房山那很遠的地方，那新項目多。你到2環邊上哪有什麼新項目啊？海淀、西城這些名校多的學區房多的地方，什麼德外哪有什麼新房的？沒有新房。如果你都跑到通州買房了，你還在乎什麼學區？通州哪有什麼學區？雖然也有的，但是都沒有用。通州那個學區是按什麼電腦排位，你就在這個名校邊上，說不定到時候電腦一排位，把你排到另外一個學校去了，沒啥用，用處不大，也不能說一點用都沒有。我記得通州是你所在的那個地方。你上學的時候，它是4個學校抽摇號，但是現在是什麼政策我不太清楚了。你明明你家附近那個學校更好，教育質量更好一點，但是說不定一抽你抽到另外一個學校去了，他就這麼整。最後野村證券他說3月份房價下跌的趨勢可能會進一步加劇，因為3月份的數據現在還沒出了，馬上就要出來了，國家統計局恐怕過2天就公布了。野村證券他認為，他說2月中旬，我們根據冰山指數提供的數據預測，2月份房價跌幅可能會進一步收窄。正如我們所預期的那樣，2月份全國房地產普查公布的現有住房價格環比跌幅從1月份的 0.54% 和12月份的 0.7% 下降到 0.43%， 也就是跌幅收窄，这都是下跌，跌幅是。不過3月份的形勢有可能會惡化，怎麼惡化呢？他說，根據冰山指數數據，3月份房價環比跌幅從2月份的下跌 0.1% 上升到了下跌 0.6%， 也就是3月份是加速下跌。這表明3月份現有住房價格再次出現了較大幅度的下跌。如果真是如此的話，那麼今年前2個月房價的回升很可能是由於春節假期帶來的暫時性效應，而非2級房地產市場真正復甦。什麼叫冰山指數？冰山指數是在中國用來衡量二手房價格的常用的一個指標。它冰山指數它主要關注住宅小區中那些最低的掛牌價格，也就是最低售價。通過每周監測這些最低售價，旨在提供更準確、更可靠的房價數據。根據這個冰山指數顯示，從2021年7月份這個咱們房價的峰值到2020年2月份。這個4年半的時間裡面，上海、北京、廣州、深圳、天津、成都這6個城市
房價下跌了38.5%，就是從2021年7月份到2020年2月份，你就取个整40%，也就是中国最主要的几个城市，北京、上海、广州、深圳、成都，房價從最高峰下來已經跌了40%，而且這個數跟中指領先指數也很接近，也就是不同的指標都顯示這個6大城市這房價一共從最高點下來跌了40%左右，這個就是野村證券對咱們小陽春的一個評價。事實到現在為止，已經沒有別的地方再說小陽春了，只有上海了。你也看不見媒體報道什麼成都小陽春、西安小陽春，沒有了，只有上海，連北京都不提了。我覺得作為上海小陽春也是可以理解的。野村證券說的上海是太獨特了，確實它作為中國的經濟中心沒毛病，它經濟叫韌性，這經濟的發達這個程度，那還是比其他地方要強的，也就是所謂的韭菜質量還是要高一點，對吧？有錢的韭菜還是有的，所以條件稍微鬆動一下，這些韭菜就要去買房，這很正常，可以理解。因為上海畢竟是最富裕的，中國最富裕的這個城市，但是我們還是要看可持續性。5月份它就不行了，學區房的事情就告一段落。現在上海是獨樹一幟。我們再看看這個南京，南京很有意思啊，這個有2則新聞跟南京有關，一個是叫南京在線連夜排隊搶房，南京在線連夜排隊搶房，93套房源最終去化約90%。近日，不少來自杭州、南京等城市的業內人士表示，今年以來，長三角核心城市樓市已呈現新房、二手房全面開花的態勢。這期間，南京市場熱度持續走高，個別樓盤還出現購房者徹夜排隊購房景象，售樓處甚至深夜依舊人氣高漲。為了避開早開盤，不想出現熬夜排隊情況，我們特意把選房時間安排在4月6日下午1點，沒想到客戶居然4月5日傍晚就來排隊，打了個措手不及。4月6日下午1點18分，位於南京江北核心區的錦繡金陵正式啟動選房，本次推出小高層房源60套，洋房33套。項目經理告訴界面新聞，選房前一天晚上就來了70多組客戶，我們最初有嘗試勸退過，但隨着提前到來者越來越多，就阻止不了了。錦繡金陵本次開盤93套房源，最終去化約90%。僅頂底樓層靠馬路房源有剩餘。銷售經理表示，這也可以看出早期排隊的客戶對樓層戶型要求很高，而沒有選到心儀房源的人會選擇繼續等待。錦繡金陵銷售經理告訴界面新聞，南京房價已經跌了5年，屬於超跌，壓抑越久反彈越明顯。在不少業內人從業者看來，這一輪回暖是合理正常的修復性行情。樓市的本質看供求關係，南京的置業需求真實存在，市場就有支撐，回暖更具備持續性。今年金3銀4行情值得持續看好。這是界面新聞報道，你感覺南京這房子太火了，半夜去排隊搶房子。這我當然不知道這個項目是幹啥的，這個什麼錦繡金陵為啥這麼搶手，咱也不知道，反正是挺反常的。你手上有錢，你還怕買不到房嗎？是不是這房子便宜，或者這是回遷房，就不太清楚。反正媒體他也不說，反正排隊了，也很火。你再不去排隊，你再不買，那可是趕不上這趟車了，就這意思啊。但是同時，這個還有一個新聞，澎湃新聞說的也是南京，說跑馬拉松買房最高補貼10萬元。4月12日，根據南京仙林半程馬拉松官方消息，作為世界田聯精英標牌賽事和中國田徑協會 A 類賽事，2020年南京仙林半程馬拉松於當日上午7時30分在陽山公園西門鳴槍開跑。這個賽事熱度之外，南京棲霞區推出階段性購房補貼政策，也成為本次半馬關注的亮點。什麼棲霞有好房，仙馬有好禮，最高補貼10萬元，等你來領。一文中明確，棲霞區面向廣大參賽選手推出這個購房補貼活動，讓跑友們在盡情奔跑之餘，感受棲霞的宜居之美。本次購房補貼
適用對象是2026年南京这個有效報名實際參賽完賽的選手，憑賽事官方出具的對應憑證與本人有效身份證明，可申請享受該補貼。補貼標準：報名選手2萬元，參賽選手6萬元，完賽選手10萬元。你報個名你就沒去跑，或者沒跑下來，沒跑，那也給你補貼2萬。買房子，如果你去參加比賽了，你跑了一半沒跑下來，給6萬。如果你跑完了，給10萬。買房子，你既然南京的房子都已經对吧熱銷到排隊，半夜就排隊了，你這邊還給人家發10萬塊錢幹啥呢？這個各方補貼都是南京，所以說你相信誰？一邊是半夜排隊搶房，一邊是報名就能給你2萬塊補貼，這就顯然叫信不信由你，愛信不信。但是現在韭菜想上當也不容易，因为畢竟韭菜的口袋現在空空如也口袋越來越癟，不具備上當的能力和條件。好，這期節目咱們就聊到這裡，感謝大家收看。如果喜歡我的節目，歡迎訂閱轉發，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評論，謝謝大家。